大家好，欢迎来到频道，我是雷狗拉文。今天要给大家开箱做评测的呢，就是我们这一套芝麻街乐高 Ideas 系列，编号是21324啊。其实昨天呢，我刚刚收到这一个套装啊，因为今天呢是美国的感恩节。首先祝大家感恩节快乐，感谢小伙伴们这1年多的陪伴啊。今天呢就是上午没什么工作，我下午才有工作，所以呢，就趁昨天晚上下班之后和今天上午把这一套拼起来了。拼的过程中呢，就非常多的惊喜吧，非常多的小细节，所以今天我们就来一起来细致的看一看这套芝麻街它怎么样。好，那我们首先来看这一套的盒子。其实它的盒子设计呢，又是18+，然后是黑色的底，其实映衬的还是蛮好看的。整个盒的封面正面呢，就是所有这个里面的大大小小的2个楼的场景啊，还有各种人物啊，平铺开来，让你们有一个直观的一个印象。那它的背面呢，其实就是房子的后面嘛，是什么样子？因为这个是半扇房子，所以呢是内部细节直接可以从后面可以看到，包括呢，我们芝麻街里这些人物都是什么，还有就是房子的规格，再有就是一个小小的角落。那侧面呢，其实也是我们这个芝麻街这个系列不同的他们这几个好朋友，他们在这个 Puppet Show 就是这个手偶的这个布偶玩具，布偶的这个布偶的表演里面他们的样子。好，还有就是盒子顶端有我们这一套里所有的这个人物都是谁，大鸟的规格。好了，接下来呢就是要吐槽说明书。其实上一个这个黑色说明书啊，我就吐槽过了。我没有天际线系列，有小伙伴在我视频下方留言说天际线的全部都是黑色。我知道黑色其实很有质感，也跟盒套这个配套了，但是你弄这黑色真的是看不太清楚啊。尤其是我后面有一个颜色就是都失真了，那明明就是亮黄色，给我弄成了这个是土黄色的砖，所以这个我真的是吐槽。还有就是我发现了错误，很少去就是纠结错，有点小错其实没什么，但是其中有一页呢，就是这个错误实在是太明显了，我还照了照片。就这一页的时候呢，没有这个大的，在这个区域骨架的区域没有这个16×16的大的底板，但是这一页明明介绍没有写这个16×16，只有一个8×8的小的，那这个去哪里了呢？所以我要吐槽一下，本身就不太喜欢这种黑色的这个背景，再加上这一套里又有错，所以就非常的失望吧。那我们翻开呢，首页就是我们这个Puppet Show 里面的这个布偶表演里面的这些好朋友们，比如大鸟啊，这个 Oscar 啊，还有 Ernie 啊，还有 Cookie Monster。这是 Amo， 这是 Ernie 和 Bird 在这边。好，然后第二页呢，就是介绍了他这个 Sesame Workshop， 就他们的工坊，然后包括这个是感觉像是一个亚洲国家吧，某一个地方穿着比较好看，然后他们跟这个Puppet Show 里面的人物在搞一些活动。接下来呢，就是介绍了我们这一套的设计师，他是一个来自菲律宾的一个中年男子，但是我觉得玩乐高的人都会心态特别的好，所以他看上去其实很年轻。再有呢，就是我们这一个套装背后的设计师怎么去修改啊，怎么去改动。好，那其实这一套里头有很多是贴纸，我还之前看了一个乐高官方的这个宣传片，然后说它里面贴纸特大一扇嘛，然后那个设计贴纸那个女的设计师，她特别自豪的说，我们这一套里不是1个，不是2个，不是3个，我们有22张贴纸，就这里贴纸非常非常丰富。好啦，正式进入细节。那首先呢，就是看我们这一套里的所有的人物第一个呢就是我们的大鸟这个模具真的是非常的好看。首先呢，它的腿它的腿部呢是有这个横条印刷的，然后呢这个上半身呢是带像小鸡的那个翅膀一样的，其实还原的非常好然后大鸟的这个嘴呢是软软的，然后就套在上面，其实跟很多这个动物系还有这个食物系的这个 costume 是一样的，把它套上就 OK 了。然后它高高的个子，我非常喜欢这个，特别可爱。好，接下来就是我们的 Bird， 这个也是大男主吧，算是。身上呢是这个竖条的衣服，感觉像是一个毛衣的感觉，鸡心领的。然后呢，嘴里还有一个小桃心，是他舌头，这个像是一个玉米头一样。
哎呀，非常好看啊！这个人物也非常好看，我也觉得非常好看。然后它的小短腿呢，是这种可以活动的，就是乐高其实出了一批可以活动小短腿，所以它是可以活动小短腿。下一个就是我们的这个 Bert 呢，他其实这个人的头啊也非常可爱，然后上面有顶上这个小头发，然后嘴里呢也是桃心形的舌头。看没有对上焦，哎，他的这个衣服呢也是条纹的，是横条的，也是一个毛衣。那他的腿呢是不能活动的，所以这个 Bert 跟我们的 Ernie，对比一下就能明显感觉出，哎，两个小短腿是不一样，而且还是高矮还差了一定的距离的。好，那我们的下一个呢，就是这个 Elmo， 我们的 Elmo 也特别的可爱，看着就非常的开心，嘴咧得很大，笑得特别开心。身上呢是没有任何印刷的，就是通体的红色，然后呢腿儿也是不能动的。下一个就是我们的 Cookie Monster。Cookie Monster 呢，它的这个眼睛一上一下就是特别呆萌，所以也是咧得非常大，非常开心，手里拿着当然就是饼干了。它的腿呢就是能动的，所以这里面呢有的小短腿是能动，有的是不能动的。通体呢是这种蓝色，深蓝色，也很好看。所以这里面人物我真的非常非常的喜欢，包括我们的角落其实还有一个人物，其实现在可以给他拿过来，就是我们这个 Oscar 他呢其实不是一个标准的人物吧，他就是一个放在垃圾桶里的，头上有一个垃圾桶的盖子，然后这是他的印刷的脸，看着有点生气呀，所以他是这么放在垃圾桶的里面，放在垃圾的这个区域的。那好，看完我们的人物就正式进入我们的主体，就是我们这个建筑街景。它其实这个街景啊，就跟我们以往的街景不太一样，因为它是这种半扇的嘛，而且带了一个拐角。整个这个拼的时候，哇，细节太多了。就是我有时候拼着拼着就觉得，哇，原来这个是这样弄的，就真的非常非常丰富。首先最标志性的就是街角这个 Sesame Street 写着这个芝麻街123，这是印刷件儿。那它这个砖也非常好看，像一个不透明的这个珍珠质感的水晶球套在这个上面，作为街灯的这个灯罩。我们一点点转着来看吧。我们先从这个侧面来看，侧面呢，其实这个区域啊是一个这个鸟窝的感觉，后面还有我们的这个设计师，我要没记错的话，他应该就是整个这个画师。然后呢，哎，不是所有的这些人物我都记得呀，比如说这个贴了很多这个人物，好多我可能没办法说出他名字，有知道的可以打在这个屏幕上，打在弹幕上。然后这里有一个小熊，这是一个小树、小鸟窝，然后侧面呢，这个包括小窗台上也是有这些，哎呀，零零散散的小东西，所以我觉得细节特别好。这里呢有一个小小的这个信箱邮筒，但是呢这里有一个大的信箱，这个大的信箱呢，其实拼的时候我觉得还挺惊喜的，因为它底下呢是靠我们这种针筒的这个砖，就蓝色的，还有一个富裕的这种作为它的这个底座。但是呢，唯一不好的一点啊，就是它会活动啊，它不能很好的搭在上面，所以你只能这么放在这儿，所以我觉得这是不太好的一点。好，那我们看啊，这个正面就是2栋楼嘛，2个小建筑。这个建筑呢，其实它是3面都是有墙，背面是打开的。然后我们这个打开门呢，就可以进入他们的空间。哎，在这里门口呢还有一本这个书，书上呢其实是一个写的是像 recipe 那种的，就是一个这个怎么不太对焦呢？哎，对上焦，就是怎么去做这个 oatmeal 早餐的这个燕麦片、燕麦粥，然后里面会写加什么加什么，这个就非常的可爱。然后呢，我们楼的旁边这个区域呢，下面这里就是扔垃圾的区域，比如这儿有个小小蓝色垃圾桶，然后呢，这就是我们这个Oscar 所待的地方。里面呢还有这个吃完的披萨的盒子呀，还有破旧的轮胎呀，还有这些袋子呀，这些非常可爱。而这里呢，其实有一个小砖，是一个桃心儿。桃心儿致敬的是里面的谁呢？我也不太清楚，但是这是一个特殊的印刷。这里面其实有好多这种小小的1×1的特殊的呀，或者圆的呀这些印刷。街角呢，这里有一个消防栓，消防栓是黑色的。那我们还有一个区域呢，其实我们最后再看吧。我们先看这栋楼的后侧，转过来，哇塞，就是2层的结构。其实它最底下这里还有一个小区域，就是最开始的这个
地下室的感觉。我还找了张照片，里面有蜘蛛和蜘蛛网，其实在前面有个小小窗户，但看的不是特别清楚。那我们这个2层楼的结构呢，也是非常多的细节。比方说我们1层呢，就是这个他们这些好朋友们住的地方，这里有一个卧室的感觉。然后这2个是谁呀？谁知道吗？蓝色跟黄色的这2个布偶，包括上面我知道，上面应该是 M 和 M 的爸爸。然后这儿有一个小火车玩具，然后包括我们的小兔子，还有这个火箭，还有一个小鱼缸。哎呦，这整体的感觉就特别特别好，特别特别温馨。这是我们打开大门的地方，可以再把它合上。然后这侧呢有一个像是通告栏的感觉，然后这上面写了各种的就通知啊或者什么的，还有照片。然后这儿有一个小电话，这是1层的空间。那2层的空间我们一起来看一下。2层呢其实是我们这个Bert and Ernie 的空间，有2个单人床，然后上面呢还有一个，这个写的是什么呀？是 peanut， 是一个感觉好吃的哦。那个是 paper clips， 就是一盒区别针儿。这个是致敬了动画片里的什么呀？我也不太记得了。这个灯罩我特别喜欢呀，是一个特殊的小方形，然后上面是没有凸起的，下面可以连着，所以特别好看的一个小灯罩。包括这上面架子上有恐龙，有圆球，这还有一个休息的这个区域，一个沙发，钟表，但是这些都是贴纸啦。还有一个小鱼缸，然后上面有小鸭子，所以这里面就各种小小的东西我都觉得特别可爱，鸭子呀、恐龙啊，包括这些小细节都超可爱。那最上面1层呢，其实就是我们的屋顶了。屋顶上有一个又是一个松松的这么一个天线锅盖，然后包括我们的烟囱，还有这个小鸟也是可以收在这一套里。哎呀，我觉得这一套就特别特别多的细节，真的非常非常赞。你们如果自己拼的话，就能体会到我的那种时刻给我惊喜的感觉。好，那我们接下来呢，看这栋楼的这一侧。这一侧呢，其实上下也是有大大的这个像海报一样的这个贴纸啦。首先下面呢是一个小小的花坛，花坛里种了各种各样的花，就是高高矮大大小小，有小的鸟窝。这有一个向日葵，我觉得也还原很好。他是谁？其实他这个人物还挺那什么的，我还挺有印象的一个小姑娘，但是没有出这个人仔，好多人还觉得挺可惜的。如果攀爬这个梯子呢，就可以上到2层。2层这里呢写着 Construction Company， 就是他们一个 Beef and Sally's Construction Company， 就是他们一个建筑公司。那这个公司呢，其实如果把这个砖翻开，里头还有这个藏在里面的一个窗户，我觉得还挺好玩的。然后这个楼整体的颜色呢，这一侧面是这种暗红色，然后正面呢其实大部分都是这种沙黄色，非常的好看，包括一些浅棕色。所以我觉得这个整体的这个建筑就很漂亮。那侧面这里还有一个小小的建筑，其实这个建筑呢它叫做 Hoopers， 它是一个小的零售店。这个店里呢，其实大家能看到这个墙上就有各种各样的这个展品，比如说好吃的呀，然后好玩的呀，等等等等。然后里面有这个座，包括外面呢有一个吧台的区域，有一个小桌子，可以坐在那里进行休息和吃饭。好，我们再来转过来看一下这个小小的区域。其实这个小小区域我觉得也特别温馨，特别好看，我也非常的喜欢。有一个小小的路灯，黑色的，然后呢这里有一些围栏，围在中间呢就是一个小圆桌，然后一个小椅子，可以在这边吃饭。所以这一套细节太多了，我觉得讲都讲不完，而且有一些其实是你要看动画片的时候才能再想起来，因为小时候我其实看的也不是特多，所以好多人物什么的我都不太记得了。而这个卖东西这个小商店的上方呢，又是一个小空间，是我们这个 Cookie Monster 的空间。这个空间呢有个小电视，这个电视的频道我也觉得非常可爱，前面是贴纸，上面这个人是谁？大家可以告诉我。然后这里有个小沙发，然后上面也有这个小装饰，所以这块还有小金人儿，所以我就觉得这个简直是
太可爱了，就是每一处你在拼的时候呢，都给你各种惊喜，然后每一处细节都让你想，哎，这个是谁呀？那个是谁呀？他们是干什么的呢？所以我觉得这一套真的是细节满满，非常值得推荐。唯一需要吐槽的就是，哎呀，这个黑色的说明书你能不能不用了？好毁眼睛啊！然后我们这个小商店前方呢，还有一个小的这个报刊箱、杂物箱，里面还放了一个这个也是贴纸的。上面写着 Super Grover saves the day again， 所以这里面应该是像一个超级英雄一样的，是他们一个报纸。那好，这就是我们这一套。其实如果要说每一个细节，找每一个 reference， 就是它的这个出处的话，能讲很多很多。但是因为我太久没有看过这个，表演了这个动画片了，而且也其实小时候看的也不是那么多，所以只能大概其给大家看一下细节。至于某一处，在动画片里还原的是哪一个地方，大家可以在弹幕上告诉我呀，或者大家看到的话，可以在底下评论跟大家交流。对，最后还有就是这个大门口，这个砖我特别喜欢，这个砖好漂亮，给大家取下来看一下。它是一个像又是珍珠色的，跟我们这个街灯的灯罩是一样的，就是这个小小的圆豆，它是一个八边形，非常好看呀。这个砖就非常像小宝石，而且它给了一个富裕件，所以以后在帽子的时候其实可以使用到它。那好吧，今天呢就是一个非常不专业的一个评测，因为很多的这个出处啊我不太清楚，而且呢很多细节可能没有照顾到啊，就是大家见谅。但是呢，这一套绝对是值得推荐的一个套装，而且我在拼的时候有很多很多惊喜，希望大家在入完这一套，然后在拼的时候也会有惊喜。好啦，今天的评测就到这儿了。那芝麻街这一套呢，我觉得是非常非常推荐的一个套装，细节是非常非常丰富，颜色也非常非常丰富。最重要的对于我来说，就是一个是人仔，哎呀，有新开模的人仔，这个人仔非常的可爱，也刻画的非常非常生动和形象。再一个呢，就是这一套里满满各处的那些小的配饰，你可能在不同的套装才能得到，比如小鸭子呀、小兔子呀、小熊啊、针管啊等等等等，但这一套里全部都涵盖了，所以我觉得它是一个非常值得推荐给大家，然后送朋友啊或者给自己玩都是一个很不错的套装。那好吧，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喜欢的视频记得点赞、关注我、评论、转发、投票，下次见，拜拜。